这就是阮家啊。最后一个礼拜六上午有一个免费课程，啊，每个月主题不一样，这个月是教二胡，如果有想要学二胡的，你可以带自己的乐器来。然后这边放的是下一个展期要放的、要展出的乐器，有部分乐器我们拿出来，像这些都是属于弹拨了。弹拨乐器是我们下一个主题。有的人就有咧生活乐，伊呐学到有兴趣了，伊就去找老师来做介绍。啊，像我们通常都是像在这边上完课之后，你学到一个程度，我就安排你外口表演。
对对对，这边是陆军的眷村，叫做胜利新村。哪里？游心之家，好像在这附近，那个收容游民收容所的，就在这边左边一条巷子里面。对对，在左边这边。没有，这边大部分都还有人住，对，而且现在是登陆历史建筑会保存啊，不管，对对，有保存71栋，在这个中山路沿线这样，对对，就包括刚刚我家也是其中一栋，也被保存，就刚有写那个春联，对，那家就是我家，就在那个刚刚那个驻军音乐馆对面，有间李奔喜大乐器，对，对对对。80年的历史，对，对，到81年，啊，这边的话大概70多年，对啊，半亩园搬走了，搬到济南街那边，胜利路面食街，嗯，南北小吃都给加嘞，对啊，对啊。对啊，这以前那个指挥官的宿舍，对对对，屏东空军基地那个一区部指挥官，啊，这间是连队长的房子，对对，做顾摩郎抓姐姐，嗯。对对。